变形金刚军用载具盘点。第九名，氮气宙斯，他是霸天虎里赫赫有名的街溜子，苦练两年半后已经彻底掌握唱跳 rap。他的原型是个黑人青年，喜欢与狱警谈论其夫人出轨的八卦。氮气宙斯的军用载具是一辆号称北欧小钢炮的瑞典 JAF 英式战舰，其售价高达4300万美刀。第八名，闪电，霸天虎里的陆空特种兵，作为最早一批三变金刚，他的变形速度比一般战士的两倍还要快。在影片中，他奉声波之命追杀大黄蜂，来到地球后，闪电以绝对的实力碾压了五五派，就连他的声音系统也被一把扯出。可惜犯了反派死于话多的通病，最终被大黄蜂抓住机会完成反杀。闪电的军用载具形态是一辆苏联米格25无辐喷气机，其造价为8800万刀。第七名，冲浪板，前赛博坦游击军分队成员，因长相酷似变异里的眩晕而常常被人混淆。在变二中，他与威震天和红蜘蛛一起围殴大柱子，可三打一的情况下，大柱子却越战越勇，不仅斩断红蜘蛛右臂，更是一招分筋错骨手就将冲浪板脸部撕碎。他的军用载具是 CH-53 重型运输直升机，其价格更是达到了1.1亿美刀。第六名，眩晕，霸天虎空军悍将，同时也是初代逼王。正所谓出道即巅峰，刚登场的眩晕单枪匹马就闯进美军卡塔尔基地，以绝对的实力碾压一切，大摇大摆地抢走了基地的情报系统。此外，眩晕的体内还隐藏着一只萨克巨人，两者配合之下可谓陆空无敌。可惜在影片中遭到剧情杀，实力强大的眩晕最终竟被小小的人类特种兵爆菊而亡。他的军用载具形态是号称海上种马的CH-53武装运输直升机，其价格更是高达1.2亿美刀。